Bus， 嗨，快点击这里订阅我们吧。怎么办？我吃不到果酱面包了。有了，我可以去面包贩卖机买果酱面包。欢迎光临面包贩卖机，这里有美味的面包。哇，好多面包！请选择，请选择，选好口味，按下按钮，等一等。我想吃草莓面包。准备面包和美味果酱，制作完成，请取走您的面包。还我面包！请选择，请选择，选好口味，按下按钮，等一等。我想吃蓝莓面包。准备面包和美味果酱，制作完成，请取走您的面包。好口味，按下按钮，等一等。我想吃凤梨面包。准备面包和美味果酱，制作完成，请取走您的面包。选好口味，按下按钮，等一等。我都想吃。准备面包和美味果酱，制作完成，请取走您的面包。这个面包不好吃。喜欢我们，记得点这里按赞哟。如果被选中，我们就可以玩滑梯了。我要玩滑梯。我也要，我也要。有人来了，快站好，快醒醒。哇，杯子蛋糕看起来好好吃啊。香喷喷，香喷。
蛋糕，贩卖机里问话题，我是巧克力蛋糕。我的巧克力蛋糕。要吃冰淇淋了，啦啦啦啦啦！冰淇淋店没开门，没开门。好了好了，我们明天再来吃吧。快看，是冰淇淋贩卖机。冰淇淋，冰淇淋，买买买买买！好好好，把硬币投进去就能买到冰淇淋了。冰淇淋！机器人贩卖机卖美味冰淇淋，小朋友快来，这里有各种口味，草莓、巧克力、香草，你选什么口味呢？让我想一想，我要香草冰淇淋。机器人贩卖机卖美味冰淇淋，有好多好多配料，彩虹星星糖果，各种坚果饼干，还有好吃的水果，你要加什么呢？我要加彩虹星星。好吃的冰淇淋做好了，请享用。机器人贩卖机卖美味冰淇淋，小朋友快来，这里有各种口味，草莓、巧克力、香草，你选什么口味呢？让我想一想，每个口味都要。机器人贩卖机卖美味冰淇淋，有好多好多配料，彩虹星星糖果，各种坚果饼干，还有好吃的水果，你要加什么呢？我全部都要。全部都要的冰淇淋做好了，请享用。喂，这个冰淇淋好大呀。妈妈，这个冰淇淋贩卖机好棒啊。对呀，而且很有意思呢。你看你都吃成大花猫了。小朋友快来，你要选什么口味的冰淇淋呢？好热啊，好想喝一杯凉凉的果汁。我也是。哔哔哔哔哔哔，新鲜榨出的果汁，鳄鱼果汁、恐龙果汁、彩虹果汁，嘟嘟。等等，等一下。来，快来，一起喝果汁。这里有神奇果汁机，啊哈！放进各种水果，咕噜咕噜咕噜，健康美味的果汁在这里。啦啦啦啦啦啦啦！恐龙果汁、鳄鱼果汁，还有缤纷的彩虹果汁，你想要什么果汁啊？我要一杯彩虹果汁，彩虹果汁里有什么？草莓和橙子，蓝莓和香蕉，再加葡萄和奇异果，那那那那那那那。彩虹果汁做好了，那那那那那那那。我要一杯鳄鱼果汁，鳄鱼果汁里有什么？绿色奇异果 ，kiwi， 和小小黑莓，鳄鱼。果汁做好了，那那那那那那那。我要一杯恐龙果汁，恐龙果汁里有什么？凤
梨和芒果，苹果和西瓜，哦，恐龙果汁做好了，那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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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，好甜！诶，小福，你的舌头变成绿色的了。啊，琪琪，你的舌头是五颜六色的。一定是因为你们的果汁。我不挑食。小朋友们，野餐时间到了，快和我一起把琪琪他们叫过来吧。琪琪、小夫、依依，开饭啦！开饭啦！哇，让我看看有什么好吃的。这是玉米胡萝卜、青椒马铃薯、番茄炒蛋，还有牛奶、炸鱼跟米饭。还有这些水果是我早上摘的，很新鲜哦。哇，太好了，我都喜欢吃。小白兔白又白，两只耳朵竖起来，爱吃萝卜和青菜，蹦蹦跳跳真可爱。我不要吃胡萝卜、青椒，也不爱吃番茄。小福，挑食对身体不好哟。我只喜欢吃炸鱼。小福，番茄真的很好吃哦。是啊，小福，你听我说。小福这么挑食怎么办呢？我们请嘟嘟来帮忙吧。宝宝巴士嘟嘟嘟，小小魔法闪亮亮。哇哦，当当当，我来了。哇，好丰盛哦。对啊，我们有玉米胡萝卜、青椒马铃薯、番茄炒蛋，还有苹果、葡萄和米饭。不过小福不爱吃胡萝卜、青椒，也不爱吃番茄。当然我们没有胡萝卜、青椒和番茄。这个不是胡萝卜吗？其实这是月亮上的糖葫芦。月亮上的糖葫芦？是啊，月亮上的糖葫芦走了很长很长的路才来到了地球哦。月亮上的糖葫芦，我尝尝。哦，甜甜的，好好吃啊。小福，你不挑食了？还有这个，它们那其实是天上的星星哦。啊，星星怎么会长这样啊？因为它们长胖了，所以从天上掉落到地球上了。哇，长胖的星星啊，香香的，真好吃。小福，你不挑食了？再来试试这个。它们是什么呢？它们是太阳的眼泪。眼泪？太阳哥哥哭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太阳温度太高，太热了，没有人可以和它一起玩。我们帮太阳一起把伤心的眼泪吃掉吧。把伤心的眼泪吃掉就不伤心了。小福，你不挑食了？我不挑食了。我们都不挑食。小朋友们不可以挑食哦，每种食物都是神奇的大自然送给我们的礼物哦，它们会让我们健康的长大呢。呵呵，吃饭了，吃饭了。哇，好多好吃的呀。哇，妈妈，你喂我吃饭。乐乐，你已经长大了，要自己吃饭哦。我不会。哦，我和奇奇妙妙可以教你呀。乐乐，你跟着我们做就好了。
圆小肚子，咕噜咕噜叫，美味食物准备好了，小小的汤匙，轻轻的握好，一生要把万福好。全部都吃光啦，圆圆小肚子，咕噜咕噜叫，美味食物准备好了，小小的汤匙轻轻地握好，一手要把碗扶好，六合彩送嘴里，自己吃饭真好吃，一口又一口慢慢吞下去，全部都吃光啦。是这样吗？是的，你做得真棒。对，像我这样。圆圆小肚子，咕噜咕噜叫，美味食物准备好了，小小的汤匙轻轻地握好，一手要把碗扶好，长面条送嘴里，自己吃饭真好吃，一口又一口慢慢吞下去，全部都吃光了。乐乐，你真棒！耶、yeah.会自己吃饭了，自己吃饭并不难哦。小朋友，你们会自己吃饭吗？叫大家来吃饭吧，开饭喽！大家多吃点哦。乐乐，也要吃蔬菜哦。我不喜欢吃蔬菜。要吃蔬菜，身体才会健康哦。对啊，我最喜欢吃蔬菜了。吃蔬菜，yummy yummy yummy yummy， 真好吃。